出远门前一定要在冰箱里放一枚硬币，关键时刻能救命。学会之后你也赶紧放一枚吧。冰箱给生活带来了非常大的帮助，但是也给我们带来了不少的麻烦。冰箱可以让食物保存的时间更长，那么把硬币放在冰箱里会有什么神奇的效果呢？首先准备一个一次性的纸杯，在纸杯里倒入2/3的清水，倒完清水之后就把纸杯放到冰箱的冷冻室里，让它冷冻2到4个小时，纸杯里的水就会结冰。等待的过程中就跟大家聊一下这个冰箱，特别是到了夏季，天气比较炎热，很多人暑假里总喜欢出去玩，一玩就玩上好几天。就像冰箱里的食物很容易腐烂变质，就像冰箱里的水果了，还有食物了，如果腐烂变质，我们用肉眼是可以看见的。就像冰箱里的食物水果，如果腐烂变质，就不建议大家再吃了，吃了可能会对身体不好。但是冰箱里的冻肉如果腐烂变质了，我们用肉眼是看不见的。特别是冰箱里的冻肉熟食放到冰箱里，如果天气比较炎热，正好赶上我们出差或者是出去旅游，冰箱停电，冻肉跟熟肉就会解冻，解冻之后肉里边的细菌就在繁殖。冰箱只有保鲜的作用，没有杀菌的作用，所以放在冰箱里的食物大家也尽早的吃。如果冻肉解冻之后再冻上，我们回到家感觉肉还是硬邦邦的，用肉眼是看不到。如果吃了反复解冻再冻上的肉，可能对我们身体不好。那么如何分辨冰箱里的肉是解冻又重新冻上的呢？只需用到一枚硬币就可以。大家看一下，我们放在冰箱里的水已经结冰了，结冰之后就把硬币放在冰的表面。正常情况下，如果冰箱不断电，水是不会融化，硬币不会沉到杯底。如果我们出差或者是出去旅游时，回到家时，如果发现硬币沉到了杯底，就证明我们冰箱已经断电非常长的时间了。就像冰箱里的肉类了，或者是我们冻在冰箱里的馒头，就不要吃了，吃了可能会对身体不好。大家每次回到家先看一下硬币是沉到哪一个位置，如果直接沉到杯底，冰箱里的食物不建议大家吃。如果稍微下沉一点点，没有多大的问题。冰箱还有一大难题，就是放上一段时间，冰箱里就有异味，放在冰箱里的食物了、水果了就没有之前的味道了。就可以在冰箱的冷藏室里放上2枚5毛的硬币，因为5角的硬币是铜的，可以释放铜元素，铜元素可以驱除冰箱里的异味。如果冰箱里的异味非常大，还可以做一个茶叶包放在冰箱里，茶叶吸附异味的效果也特别的棒，这样就可以保证我们冰箱的冷藏室里都不会有异味。冰箱里边的水蒸气比较大，如果我们放到冰箱里的食物了、干果了，很容易变质。可以在冰箱里放一卷卫生纸，卫生纸的吸水性特别强，可以吸附冰箱里多余的水分。只要冰箱冷藏室里没有多余的水分，食物了保存的时间就会更长。